12月9日，亚洲电影博览会在香港举行闭幕晚会及颁奖礼。著名导演冯小刚、国际影星章子怡、薛晓璐、林建岳等人悉数到场。颁奖礼上，冯小刚斩获了杰出电影人大奖，而章子怡则是获得了最杰出女演员大奖。二人可谓手语颇丰，拍照期间更是十指紧扣，合影留念。好，右边，右边，好，这边，这边，好，右手边，好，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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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，还有，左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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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近来一直忙碌于飞二宣传的冯导抽空参加此活动，可谓是难能可贵。当问到为什么会拍飞二时，冯导幽默的笑声，因为自己太想看葛优和舒淇谈恋爱了。而问及在众星生态中，冯导会想和谁合作时，冯导出乎意料的表示自己很欣赏小 S。穿着一身红泰山装的章子怡一现身，立刻被媒体追问起她与薇薇分手的传闻，而章子怡则面露微笑，不置否认。见子怡默认，媒体立刻趁热打铁问起她与霍启山的复合传闻。子怡澄清地表示，她与霍启山一直都是好朋友。是关于启山的事情，我觉得这个是有一点，我不知道是什么人炒的这个新闻，但是我们一直都是好朋友啊，到现在都是非常好的朋友。